奥妙。那今天的这个大家就有说到那个急救针哈，那我们来传下哈，这个急救针哈，这个我花了一天的时间做包装，然后就去买材料哦，才做好，真的是一天呐啊。那这个后来想说，这可以帮助很多人，是值得的。这个我之前就有一个客户哈，他高血压在医院里面，真的啊，等着那个要出事的时候，哎，我就用这个来救他啊，这个。这个我给大家两只，我也很贴心，给你两个，给你两个那个酒精棉片，你就把它放在你们显眼的地方，你要教会你的家人用，放在显眼的地方，必要的时候可以用啊。之前我们现在教你的都是有实际的案例，我们是不是网络抓下来的？我们曾经救过了一个针，救一个人。那希望你的这两个针能够救两个人，啊、哦，那救什么人呢？第一个高血压特高的人，啊、哦，高血压再高啊、哦，你吃药来不及了。你当你这个马上做，马上可以改善。这个我那个仁爱医院那个病人啊，他已经血压量不出来了。整个人发紫了，但是他又不能吃血压药，因为他肠子割掉了。那我一看我就知道了，不紧急救不行了，我就带了这个一把针而已，我就当场帮他刺下去。刺下去的以后呢，大概五分钟，就叫这个护士来量，护士以为他血管破了，要来急救，冲过来。结果一量，血压178，代表量得到，代表有效，好、哦，那怎么做呢？很简单哈、哦，里面都有一个针哈、哦，那你们在做的时候，用这个啊、哦，当然里面都有一片，先消毒啦，啊、哦，消毒你这个啦，这个不用消毒了，因为这已经马上可以用了。不然拿一个针，你还要去烤火，哪有时间？这病人快挂了，你还在发抖，对不对？还找不到火柴，现在火柴又很难找，对不对？你就马上可以用了。那因为这里面呢，它深度只有这样，对不对？怎么刺就可以了啊、哦？那如果不信，家里没有半个人，你可以自己救自己啊？怎么救？哦，我们你们每个地方都那边都有写哈、哦，图片我都给你了哈。哦就在我们的十仙穴里面哈，这十个，哦，那因为很痛啊，哦，那我们为了怕痛哦，先帮他揉一下啊、哦。如果是我帮人家做，先帮他揉，哦，如果是我帮人家做了哈、哦，我就这样揉，揉好以后我这样压着，对不对？我一下可以刺五个孔，懂吗？刺完孔再挤，你顶多挤两滴啦，你不要说血会喷出来了，不可能的啦，啊，顶多两滴呀，啊、哦，挤下来的血压马上降。那万一呢？我自己一个人，我打开来了以后，我就这样哈，忍痛嘛，谁要试？试几个？五个啊？五个孔啊？啊，这个左也要啊？随便吗？那图上都有啊，在这个地方啊。哎，搓热的话，第一个比较不会痛，它血会聚集在这边，也多种作用。好，因为当我们这样把它弄的时候呢，我们这边只要出血啊，我们这边马上会修复我们了。哦，所以对中风也有效，对高血压是特效，管它是什么高血压，当然先降，你吃药已经来不及了啊。药顶多是什么利尿剂嘛，一定是的，对不对？已经来不及了啊，有人不能吃药，当然做。要不要有人帮忙？谁要来做测试？谁有高血压？
我今天忘记带血压计了，帮你量，当场弄，血压当场量，当场降。不会痛是骗人啊，多少有点痛啊，我不要痛的时候再怪我，多少有点啊，跟打针一样，懂吗？都会哦，哎，你们都会哦。真怎么使用？老师在教你怎么用。老师他不问你刚刚手机用。看这样，老师要受苦受难的，是一个好像不行了啊。老师，我帮你。我也不会听你的。老师啊，这个也要试，高血压的。哇。等一下，你自己试自己，我帮你擦。我不敢。啊。我不晓得怎么刚刚我在外面。我们只要抽一根啦，啊，那五个太痛了。好，以后你要抽五个，啊，那我们先用这个，啊，不要站这里，在坐的，坐的看得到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不要过来，啊，大家要照相，啊，哇，你指甲那么美，哦，我们为什么呢？因为怕比如说你这个手这根脏，你手很干净就不要了，啊，就没有关系，啊，那我们两手都抽，啊，抽完以后，啊。那因为呢，我们让血容易留在这里，比较不痛哦。我们可以这样给压，所以压的时候，它这边就，对不对？压的也比较不痛啊。哦，我抽一根啊、哦。你同意的哈、啊，因为这个要布施执照，自己抽就不会了。这个只要拿开来，就那么短。你就吃下去就是那么深。如果。你是真的话，哇，搞不好我们要吃那不是吃到骨头了，就不会的啊、哦。当我们这样弄过去了以后，哦，对不对？以中间的效果最大，这几个里面以中间效果最好。中指，我们就再看这边，对不对？还没有，他没有刺啊。你不要看，你先看那边。好痛哦！深呼吸，深呼吸，不要看啊！靠腰。流血吗？啊、哦，留下来就好了。血压马上降，什么好多？你有没有做过护士啊？哎呀，这个血算什么啊？对不对？要挤吗？挤出来对不对？顶多挤这样了，想多也没办法了。我可以停下来。他不会这样喷出去的，你放心啦。好、哦，弄好以后。他会留，他会停就对。会停啊，因为我们的保血小板会帮他停。我要自己吗、哦？不用了，放了。有挤就只要有挤出来就好了，再把它擦掉。很多血。哎呀，哦，擦掉自己擦。这边不过，这边还有。好，可以。好，那这个就不要了。不要怎么做？啊、哦，不要有两个方式，这真的很吓人。哦，我们可以给他直接吃下去。啊、哦。老师不能重复用吗？啊，不行。哦。擦过就不能用，擦过就用了。这一个才几块钱，所以一根针就刺一个手，啊、不是，刺十个指头都可以。哦，因为是你自己的。没刺完就不要再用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哦、会感染。不用哦。请问一下，是不是跟那个糖被压的那个意思一样吗？是啊。啊？那个也可以，那个可以吗？那个只能一次刺一个，这一次刺五个比较夯啊。哎，你懂我意思啊？哦，我有图给你，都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哎，对，也可以，那个叫石心穴。哦 ，OK。有高血压又糖尿病，可以啊。对啊，糖尿病高血压都可以啊，你解决血压问题。是在哪边买得到？要我送你啊！你不是有两根，就两个人就够了吗？不够再跟我拿，哎，对不对？我送你啊！好。那如果你今天是这个喉咙啊、扁桃腺啊发炎啊，你就在这个耳尖的地方刺，放下就会马上走。耳尖啊啊、哦、啊、哦、这个再来哈、哦、我答应你们的要教的第二件事情就是 A 道啊噎道